今天要介绍的工具是切管刀。那顾名思义呢，它就是拿来切水管或是其他管状物体的一种工具。那五金行其实就买得到一支这种基础的，大概200到500之间不等。那更贵的我是没有用过。那使用前购买前你要先看一下它的尺寸规格，这边是3到32 mm。它必须要大于你所想要切的管子。那其实3到32应该会涵盖火五圈大部分会使用的铝材或是塑胶管。那有不同的大支的、小支的，大支的不一定比较好用，它只是感觉夹东西夹起来比较快。能够切的水管应该也是可以大很多。金属管跟塑胶管都可以切，但是切塑胶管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会需要一点工具辅助，才会切的比较顺手，因为塑胶管有弹性。它切的方式是大概是一个管子，把它夹紧之后呢，它这边有一个不算是很锋利的小刀片，然后它是可以滚动的。把它夹紧之后呢，你可以这样转一圈，然后再用这个滚轮，再把它调紧一点点，然后再转一圈，以此类推，就是每转个几圈就调紧一点点，它就可以一点一点的把这个管子切出一个凹痕，然后切到最后整个切断。那拿它来切金属管要注意的是，如果你没有办法把它整个放在这边的轨道上，它这边没有办法很好的夹住。例如说，我如果夹这个样子，这边整个滚轮都还可以滚得到，至少是可以很好的绕圈的。那如果是在旁边一点点，它就很容易因为没有夹紧，施力不均匀，不好处理，或者它这样一弄就滑出去。所以它有个最小切的单位，可能是个1公分或半公分。那再超过其实没有那么好切，就是有点看个人技术。那除了两边的长度之外，这边的长度最好也要多一点，不然假设你现在只剩一点点，只剩这一点点，你夹住了，你要转，你根本就没办法处理，你必须手是这个样子拿，或是你必须额外拿一支钳子去夹住它，你才有办法旋转然后切管，这是会造成你使用上的不方便。那切的管子7075应该算是最不好切的，市面上的管子如果是60、63的比较软，会比较好切。7075的话，你要装比较多圈，厚度也比较厚。其实切久了，如果一次切2、3、4个切口不休息的话，手其实会蛮酸的。那像这一支就是它其实没有很好了，已经没有很好抓，它旁边只剩短短的。如果这边是用手去，我只能用就是只能够抓得到2只手指的部分啊。这个我已经先预切过，它应该很快就断了。然后就是这样。那么切管刀的优点应该是它是最好取得的切水管用的手工具。那缺点是它的切口会像这个样子，能不能对到焦啊？切口会有一点往内凹陷，因为它是往内压的嘛，所以金属的延展性会让它往内延展，直到它整个断掉为止，所以它会有一点往内的这种毛刺或者是说毛边。那如果不使用其他刀具把它修掉的话，有时候会割到手，或者是你要塞木条的时候，大小太刚好，它就会正好帮你卡住，你就进不去。那其实倒角刀，一般这种切管刀后面会附一支倒角刀，它就是一个钝的比较硬的金属，然后就是这个样子随便刮一刮，把那些毛刺刮掉啊。注意要小心，也是不要让毛刺刮到手。或者说你进阶一点，你可以使用旁边这支叫做倒角刀的工具去倒这个啊，这也是要小心，不要很容易割到手的一种工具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再示范一下切这个塑胶管。切塑胶管的话，由于有弹性，所以你如果底下不垫东西的话，你可能压到底它都还不一定会断，毕竟它是有弹性的东西。所以呢，这支塑胶管就在底下，就在里面垫了金属管。那金属管就会防止塑胶管往内继续延展，它就可以在这个位置把它切断。那一样，这个我已经先转了几圈，所以应该马上就会断。
知不觉介绍一下也5分钟了呢。那现在这样就可以切下一段还算是漂亮的塑胶管。OK。